去年中俄海军舰艇编队环绕日本的联合战略巡航，让东京方面惊吓不小。如今类似的场面似乎又要再次上演，至少在日本看来是这样的。这个事儿还要从上周说起。日本防卫省统合幕僚监部13日发布消息称，发现中国海军一艘情报收集舰通过对马海峡北上驶入日本海。此外，另一艘俄罗斯海军情报收集舰从鄂霍次克海一侧穿过北海道和萨哈林之间的宗谷海峡驶入了日本海一侧。防卫省称将警戒中俄两国在日本周边的活动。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大出日本方面的预料。就在13日当天，统合幕僚监部发布的另一则通告称，中国海军055型大驱拉萨舰、052D型导弹驱逐舰成都舰和903A型综合补给舰东平湖舰经过对马海峡往日本海北上。这是中国军迷欢呼雀跃的第二艘05大驱走向大洋，开始实战化演练。自卫队按惯例派出舰机进行跟踪监视。17日，统合幕僚监部诧异的又连发两则通告：补给舰东平湖舰脱离了拉萨舰带领的驱逐舰编队，与情报收集舰会合后，经日本金青海峡往北海道东南进入西太平洋。与此同时，拉萨舰和成都舰继续经日本海北行，于17日经宗谷海峡进入北西太平洋。中国海军舰艇编队罕见地兵分两路，穿过日本的北部和南部的重要国际水道进入太平洋，这就够日本诧异了。而俄罗斯配合着来了一出更大的。共同社18日称，七艘俄罗斯太平洋舰队舰艇在东京以南的伊豆诸岛附近通过，这是自去年10月以来俄罗斯军舰首次在该地区航行。请注意，去年10月就是指去年中俄海军舰艇编队环绕日本的那次联合战略巡航。此外，日本方面还发现俄海军护卫舰、导弹巡逻舰、综合补给舰、医疗舰等共9艘舰艇在北海道宗谷海峡以北约40公里的鄂霍次克海航行。尽管从目前各方披露的信息来看，中俄海军舰艇并非是执行联合行动，但他们同时出现在日本周围已经让外界联想纷纷了。台湾中国时报干脆将出现在日本周边的中俄海军舰队形容为兵分四路的对日包夹。美国新闻周刊18日也注意到，中俄舰艇出现在日本周围实指日本对俄罗斯在其领土附近日益频繁的军事活动保持戒备。俄军此前曾宣布计划在太平洋进行大规模演习，共有40艘军舰。日本防卫省认为，在日本海域附近发现的这16艘舰船可能参加了该演习，但相关消息尚未得到进一步证实。另一方面，从4月底以来，日本和俄罗斯之间一直处于紧张关系。俄罗斯警告说，如果日本和美国舰艇继续在俄罗斯水域附近进行联合演习，可能会遭到俄方报复。在这样的局面下，也难怪某些媒体对中俄舰艇同时出现在日本周围如此敏感了。但日本如此心虚，到底是因为干了什么事？恐怕日本自己心知肚明了。